我的妈呀！这是他小孩吗？这是他小孩吗？哇！歌姬，这根本是歌姬拉版的。我在台北找了一个是卖日式料理，但是他没有菜单，他是无菜单料理，而且他金额也不限。那这一次的话，我是直接一个人就5000呐，所以我们两个人10000呐。那我就是2天前，我先跟师傅讲说，我这边就是两个人，然后10000的扣打，然后请他帮我们配。哇！哇！你看那个厚度，你看我的手指。超肥美的哇！日本三大美女，传说中的喜之次啊！上次是一盒，这一次直接来2盒哦。人家干杯是酒，我们是喝海胆跟鱼子酱，整个全部都是肉啊！的汁滴出来了。嘿、hey, ，我是艾丽莎莎，不是人又来了。喂，大家好，我是德雷克。一路，哎、欸，怎么这边呢？今天的话已经是郁闷很久了。你看台北永远就是一直在下雨，我好怀念台中。对，但是台北有一个好处，就是日式料理特别多。这一次日本料理更屌，因为这一次的话上片应该会上在快要过年的时候，所以我们想说，那因为每年嘛到年中吃一点好的，那这一次我给他一个惊喜，其实也是给我一个惊喜。我在台北找了一个是他开在这好像是建国北路这边有一个是卖日式料理，但是他没有菜单。如果你要自己要有指定菜色的话，你必须要先跟师傅讲。那这一次的话，我是直接一个人就5000呐、啊。所以我们两个人10000呐、啊，对，那我就是2天前我先跟师傅讲说，我这边就是两个人，然后10000的扣打，然后请他帮我们配，所以等一下我们来去吃吃看。中乐透吗？应该是没有中乐透啦，对。那我可以加码一个人吃10000吗？哦，没有，那就明年换你请了。来喽，就这一间酱寿司，哇，好低调的一个门口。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今天的位置非常的好。我们今天的位置是直接在师傅的正对面，所以看到他可以看到所有的烹调过程。这是干杯，人家干杯是酒，我们是喝海胆跟鱼子酱，然后上面还有山药切成丝跟这个紫苏梅汁。闻了这个鱼子酱、海胆，一口，加上来，哇，是一种煎，可以吗？可以吗？你是怀孕了是不是？好大只，4公斤。我靠！哦，我的妈呀！你看，哎、欸，我的手反而突然变很小。它有大小手，你有看到吗？这根本是雪场蟹中的哥吉拉。看我的手手跟他的手。这是他小孩吗？这是他小孩吗？哇！大家来看一下比例哈，这是我的粗手指，这是他的手指。我的指甲在那一半而已嘛。难打，歌姬，这根本是歌姬拉版的。最后一口，超级甜，而且它很甜，纤维是甜的以外，而且完全没腥味。好想把它变成冻饭，然后直接上面一点点炙烧，然后直接哗哗一吃。干虾上面还有加虾膏，然后虾膏炙烧，好香哦！那个头好香哦！那个头好香，让你吃到那个炙烧的虾膏的味道。上次是一盒，这一次直接来2盒哦。老板有丹麦吗？老板有挪威啊。
心都不要掉咯，一掉你可能就喷好几百块了。掉粉丝加海胆，钱花的值不值得？很棒吧？我没有感受到这来的。啊，没关系，没关系，那你下次自费感受就可以。它有点那个紫苏的味道。哦，它因为它可能里面有塞紫苏，在那个饭跟那个软丝的中间。对。它看起来真的是每一道都很新鲜。它每道都像艺术品。对，而且主要是店内其实也是。对，所以。跟马饭又不太一样，试试看。跟马饭差在哪里？它的口感比较绵密。嗯。跟马饭还是哪种？口感不太一样。口感不太一样。比较甜。的部分，这个师傅用剪刀剪过，稍微手翻开，旁边有切伤。OK。草莓部分，今天帮你们准备的是日本奈良县的半雪草莓，现在是季节。哦，白草莓。它不算白草莓。它不算白草莓。它的名字是，它的学名叫半雪。半雪。对，半雪。然后这个是新鲜的无花果，上面加了番茄酱。我们的雪场蟹，而且很特别哦。你看它旁边卖的是，这个是他说是日本的半雪草莓，而且配的是松露无花果。哇，好香哦，那个炭烧味，你看那个肉。哦，等一下，等一下，哦。哇，那个肉，你是吃鸡腿吗？好烫哟。是很烫还是呛到？被肉呛到，肉多到呛到，是不是太夸张？它有多汁哦，很薄。你看它的肉，哦，就喜欢，整个全部都是肉，啊，的汁滴出来了，哇，好甜哦。它完全跟那个什么冷冻的蟹脚完全不一样的东西，内容差太多。冷冻蟹脚就是吃起来就是只是在吃纤维质，你也不知道它的时候肉的甜在哪里。它这个里面的肉是 Q 的，它是煮熟的，但是它里面的肉是 Q 的，而且好甜，好甜。当可以啊，你画麦，你看它的螯上面还烤的有一点，我终于又可以玩一次了。它的螯上面跑的有点恰恰，恰恰。洪先生真的会来找你要钱。谁？洪，他叫洪雷，是不是？哦，对对对。恰恰，超爱玩他的。他上面烤的有点焦焦的，然后里面又是嫩嫩的，看像鸡腿一样。哎呦，我给大家来看一下，你看他这个螃蟹，他那个纤维有多扎实，真的超棒的哎。它这个叫做半雪，哦，半雪的草莓，它是带了一点微微的红，很特别。这样，哇，好香哦！它草莓香味好重，而且这真的完全一点都不酸，甜的，甜的，甜的。我觉得这很特别，松露酱加再加上那个无花果，这个我就很难想象，第一次吃到这种东西。嗯。好像是吃西餐，我突然从日本跑到了欧洲了。它无花果本身是肉质是非常的湿软，然后它加上了一些些的那个松露酱，它提出来以后很难讲哎，是好吃的。第一次觉得吃蟹可以吃到饱。对啊，你看哦，我们刚才已经吃了很多了，而且我们还分了一些给我们旁边的朋友。我们第一次吃螃蟹吃到饱，对啊，其实也没有吃到。它不是螃蟹，它是雪蟹。雪场蟹。吃到饱，超爽的！日本三大名鱼，传说中的喜之刺啊！听说这个是超梦幻鱼哦。如果你太早吃这个，你会觉得其他的鱼都不是鱼肉。听说它的鱼是油脂跟肉质是非常的棒。哇！哇！又油，但是它油脂是香的，有炭烧味，然后加上那个。鱼肉是跟刚刚那个叫什么煎鱼很像，吃下去鱼肉就化掉了，好香哦，是不是化掉了？所以你要加一点鱼皮，鱼皮是烤的脆脆焦焦的，很好吃哦，真的超好吃的。大腹肉，你看它那个油，它的那个油脂，它有腌过，它有先弄一点油，
这么好的东西你一口吃，这么奢侈。我现在呼气气嘴巴都是那个鲔鱼的那个油脂的香味，而且它刚刚有弄一点点那种类似酱油的酱汁去腌过，所以你不用沾任何东西，它本身那个有点甜咸的酱汁就把那个鱼的甜味带出来。中场休息时间，他先给你，你干嘛？你干嘛？干嘛？你吃到手抖了是不是？吃下去，超甜，有芋泥，对啊，超甜，而且它有烤过，它甜之外它有那个炭烧香。超甜，对不对？好意外。对啊。还加一点盐，这一看就知道超嫩的。哦。怎么可以吃的那么讨人厌？好好吃哦。它下去以后，它牛排外面那一层是煎烤的，有一点脆脆。脆脆就只有薄薄的一点，对，很像是那个炸春卷皮的皮而已，那种脆度就那么薄而已。然后咬下去以后，黑毛牛的油全部，然后再来后面才是肉的纤维包肉，哇，好好吃哦！你看它的横切面，整个都还整还是粉红色粉红色的。哦，对，哦，你要来了吗？喂，帮我不一样，喂，这是不一样，是不是我讲的？它外面那一层是真的很薄的一个脆脆的感觉。好好吃哦，来，这个是我的哦，你吃你的寿司。吞吞，好像一个深海的牛奶袋啊！有满足吗？好吃吗？甜的，脆脆的，脆脆的，脆脆的，恰恰不一样啊！不是不是恰恰，每次想要玩恰恰就被阻止。好吃。你有看到吗？它好扯哦！它的蛤蜊有点太夸张的比例哦。对，它的蛤蜊跟碗一样大。对啊。它叫做北海道的活白贝，哇，好大颗哦！你拿起来，拿到你妈！你看这个汤的活白贝。假的。哦哦哦！你哦，干嘛打我？脆脆的。它的味噌汤真的调得刚刚好。我们今天要一起感谢赞叹师傅，赞叹师傅，感恩师傅，赞叹师傅给我吃到这么强的日本料理。谢谢。不过他真的真的，你们的食材真的是很特别，那种日本，而且都是那种很特殊的，不一定每次才有的。像刚才那个喜之翅弄掉的那个，真的是很好吃，我们第一次吃到。真的，嘴巴要变挑了。对对对，完了，以后都吃到其他的鱼不是鱼。好，谢谢师傅，真的好吃，真的好吃，对。因为刚刚客人太多，不方便打扰你。今天这一间我觉得很有水准。你不管是年轻人要把妹，或者是你是出社会了，你可能要找长官，或者是要孝顺父母，都可以来吃。因为它的范围很广，很广，你可以从2000，反正你就是准备好你的预算，哦，前两天你就直接先跟店家先订，那他可以依照你的需求，你要吃生的，吃熟的。他都可以帮你做搭配，你要吃寿司，你要吃不是寿司，完不要有寿司米，都可以搭配。然后你把你的预算跟他讲，他会帮你规划好，从2000到10000。如果你的预算更强更高，你想要吃更稀有的料，可是他不一定叫得到哦，他要依照他当时的鱼货来跟你做定。所以这边师傅，你们这边最低的话是从晚餐是2000几啊？对啊对啊，2000几不错。对，那午餐呢？午餐是1200几。OK。好，那午餐也可以吃晚餐的套餐，因为食材就
都已经早上买回来了。好 ，OK。所以平日午餐呢、啊，午餐来的时候，如果你的预算没有到这么高，他午餐的话是弄1200以上，他就可以无菜单料理。那一样你可以请师傅，就是说看你要吃哪一类的，生的、熟的。基本上如果你懂一点日本料理的话，喜之刺加雪场蟹加刚刚那个黑毛鹿儿岛黑毛河流，其实这三个就已经超过了这个10000块的价值了。对，我们真的是有点奢侈啊。不过一年。奢侈这一次 OK 啦，奢侈这一次吧。哎、欸，代表你是重要的人呢、欸。我妈的话，我都没带她来嘞、欸。妈是素哎、欸。好了，影片的那个店家资讯我会放在影片底下，那你们可以来这边直接做搜寻。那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喽。